叫医生替做一个检查，你较妥当啦。你敢站起来？哦、oh, ，Of course。 来，这里有，这里。啊，稍等一下。OK 的，OK 的。啊！哦，你是谁啦？阿雄，你这么吓人，阿雄是变哪行啦？我去买冰糕，给你冰敷一下，你等我。啊，那个麻烦你，唔好啦，我坐咧，等我。 玫瑰陶艺工，11朵玫瑰花代表最爱，你就是我的最爱。 那参详是足久足久以前的代志。喂，阿爸，你咧想啥？哪样那戆心戆心的？我是咧想，你那香香甲这凯莉这么熟啊，我都唔知原来你两个这么好，你搁会走来找开讲啊？哦，啊，着因为你时都爱上班啊，啊，我一个人伫遐厝足无聊的。 啊，都好啦，凯莉姐嘛，住伫附近，我着想讲来找开讲啊。歹势啦，我最近哦，公司代志伤济，足无用的，咱拄结婚，我煞无好好陪你，拢互你一个人，是我毋好。毋免歹势啦，啊，你遮尔认真，毋嘛是为着要互我过好日子啊，敢毋是？阿爸。 虽然你咧无闲，啊，不过你一听到我受伤，你就随挂起，我真正足感动的呢。我 so happy， 是查某人，为什么命运才遐尔济？爷爷，你敢知影？你翁婿啊，比我前男友好100倍呢。哦，是啊。哦，阿爸，你唔知啊？Kelly的前男友是一个渣男、垃圾屁呢。因呐玩弄伊的感情，最后佫甲伊放手。哎，乖啦。 卖听Kelly哦，家己讲家己爽。张先生，什么叫做听伊家己讲，家己爽？你敢会用徛伫个查甫人的角度想一下，伊为虾米安尼对待我？三年袂记，我用感情，伊拢无想要公开承认我，就是因为哦，毋是门当户对，伊就甲我打一平。你敢会用甲我讲，迄个查甫人到底是咧想啥？为虾米讲无爱就无爱，伊的心为虾米变甲遐尔紧？ 凯莉姐，啊，这款渣男垃圾配咧想啥？阮老爸哪有可能知影啦吼？哎，欧巴，你嘛感觉凯莉姐前男友是一个超级大坏蛋对吧？莫怪哦，凯莉姐爱家己的前男友相片打伫沙袋顶管，安尼打钢塔，打钢板。伊，你是不是嘛想要知影我前男朋友是做啥物款？好，互你看。 既然拢讲伊是渣男啊，就无需要看。咦，我今日看到你目睭会疼。钟胜行人家己是渣男啊，是讲嘛对啦。这个相片哦，我逐天安尼拍，安尼拍到几百遍啊，拢已经血肉模糊啊，看不着。也毋过我真正想要拍的，毋是这个相片，是迄个人，是迄个人。 我那先打个，打个给你跑，打个给你跑，真正真是消除我的负能量，消除。你呢？
你脚应该无这么疼，哪会当回家？哦，好啊好啊。阿英即马遐尔严重，阿上好是哦，莫回家了啦。好。嘿，欧巴欧巴，我即马无法度行路的，那恁蜜月旅行是不是爱延期，还是要到去别个所在啊？绝对无问题。不管咱蜜月要去倒一个所在，就算你坐轮椅，我嘛陪你送到遐，因为这是欧巴给你个人保证，欧巴绝对做会到，任何人拢袂当改变。爷爷，我知影有一间中药房啊，治疗这个运动伤害就有效的，我再去哦买药啊给你。好，那不哦就是我亲手送到恁家，哈。OK， 那呢 ，Thank you， Kelly 姐。啊，你来的时候跟我讲一声，啊，我准备些甜点，大家做伙吃下午茶。好。啊啊啊啊啊！是嘞。是你哦。爷爷，啊，恁刚真正就爱你的呢，你受淡薄仔伤哦，一定唔感觉安尼啊。啊，我阿妈感觉我足幸福的呢。好吧，你是不是忝啊？你咧流汗呢？你休困一下无？我袂忝啊，我做你阿爸，当然是爱互你靠着啊。我真正足欣赏你两个感情。我即只。还就这人，因为爱情连面包都不要。但是啊，我就讲啊，有心再爱面包啦，为了面包，连爱情都有当半去粪扫他。哦，你咧讲的是你迄个前男友对不？迄款渣男、垃圾、呸，实在是足恐怖。我甲你讲啊，没有爱的人哦，唔那恐怖，搁悲哀。真是。爷爷，你刚刚讲唔对，参像伊迄种人啊，真正有够恐怖，又够悲哀。嗯，要唔过啊，恁阿应该变安尼啦。我想因为特别爱你，应该什么代志拢做会出来。那是当然啦。欧巴，嗯，谢谢你爱我。我爱你。才就撕裂伤啊！夏大姐，你都上次讲会当互你报考，啊，那今嘛马上就落去啊，咁要紧，可不可以叫救护车？喂，喂呀，爷爷，拍摄啊，今日哦，害你脚怪掉，啊，而且还佫害你我爸受伤啊。你即摆应该足无爽快对不？那呢，你嘛无法度照顾莹莹啊。那呢，我甲你做伙回去，我来照顾你。咩？我家己当处理。欧巴，啊，凯莉姐嘛是好意啦。要紧啦，林刚只是客气尔。那不林刚，林刚我再来去找你。哈。咩啦？拜托姐，莫去找阮家莹莹哦，去做迄款危险的代志。而且，你要刷减肥，以我认为，你今麦就做好啦，唔免去改变啥。在我心肝内，愿意面对家己的查某囡仔，比迄款爱讲白菜的查某人好几百倍。不是啊，欧巴，今仔日是我家己爱耍，唔是凯莉姐的问题啦。凯莉姐，阮即马是闺蜜啊、哦！
欢迎你随时来阮家做客，好吧？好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。那呢？已经等你哦。好，等我。Love you。Love you。拜拜。阿爸，你无感觉凯莉姐人足好个呢？会当识识伊哦，啊，真正足欢喜。江丽文是不是要伤害你来报复我？你到底有啥目的啊？啊，阿爸，嗯，来来等。嗯。